对啊，晚上出门就拉菜呀。今天下大雨了，拉菜不方便了，早点出去。这边1个多月吧，第一次出去下雨。哎，下雨喽！今天去买菜不好买哟，下雨了，而且下得蛮大哟。哎，出发买菜了。今天早点去。这雨越下越大了。哎，带个红绿灯，下大雨了。哎，上高架桥了。高架桥车少一点，但今天下雨哦，视线比较差，开慢点，早点去，提前了半个小时出来。哎，快到了，还有几公里就到市场了。下暴雨了。哎呀，下暴雨了，不好买菜呀。先买一点青花，一下雨这菜就涨价。都没要不了了吗？我去个几两。哎，下雨啊，这下雨买东西不好买。这赶紧要买点菜，买完要回家了。裤子打湿了，哎，才买3个菜，买那么久，这下雨走路不方便，人多，都有些人带着伞，带雨伞的，走来走去不方便。莲花白，也是卷心菜，农户种的鸡爪菜。这菜肯定要少啊！这菜都是早上进来的，买了几个菜，多的话都送过去了，少的话自己拉，接着买。看来今天晚上这雨是不会停喽，妈的，裤子打湿了。竹笋，高粱香竹笋。人工菌、香菇，哎，竹笋、香菇、平菇都买好了，上去买辣椒了，把辣椒买完辣椒买茄子，买了一半了。哎呀，这雨越下越大。这还有黄瓜、番茄、丝瓜都得买。这个都是拉菜过来的，全都是外地拉过来的，像这种菜。买辣椒了。啊15点。我早上对的嘛。我买不过空啥？太糊涂了，太糊涂。辣椒买好了，还得买别的辣椒。南瓜，这边卖南瓜的，看这南瓜也贵，4块多。现在啥都涨价了，以前卖2块，现在卖4块。冬瓜以前2块，现在现在6块5了。就下雨喽，买莲藕。这个辣椒莲藕叫别人帮我带过去。买南瓜，叫他帮我带进去。茄子，箱装的好一点。哎，菜买好了，衣服打湿了，裤子也打湿了，满淋雨了，赶紧回家。5点多了，快6点了。这个菜都买回来了，这车里面一车。
还有2个菜没送过来，还有土豆没送过来，马上就送过来了，在这边等一下，等土豆到了就走了。哇，冷死了！这天气比我刚来的时候都冷。现在菜都买完了，回家了。这菜买完了就雨停了，就没下雨了。来的时候从开始来就下雨，一直下到买完菜。哎，回家换衣服去。菜买完了，这雨也停了。这一到下雨啊，天冷下雨，这菜就涨价。涨价不是涨一点点，都是几块涨，1块2。以前也就是前面卖2块的，今天要卖3到4块钱，要翻倍了。